奔驰 GL143是一台不纯粹的 AMG， 但是它配置却拉得非常高。这台车子全系配备空气悬挂，而且它跟高配版本1级的空气悬挂是一样的。配件上面处处标明了 AMG， 说明它非常不简单。而且这根空气减震是3腔式的，端头有2个电感，可以控制2个腔式的关闭，它能更快速的控制这个减震器的行程，以应对不同的路况。同时，减震器机芯还带有调节阻尼的电感，控制它的软硬，还有一个氮气储气罐，舒适性还有调教速率都比普通的气动悬挂要强很多。但是这台车子有个通病，就是空气减震容易漏气。一个点，因为发动机的温度过高，它的一个气管会经过发动机旁边，容易导致老化气体从气管里面渗漏出来。这种情况你不需要整套气管要换，因为花费的工时费太高了。我们直接可以换转接头，就把漏气问题解决。第二种就是空气减震的疲劳、老化、漏气。这根空气减震在4S店要2万多一根，那么我们呢就可以高质量精修回去，把漏气问题解决。只要它不异响、不漏油、不偏硬，修出来的效果跟新的是差不多的。那么如果你的是奔驰 GLC 的，遇到有空气减震、漏气、抛窝的问题，记得点赞收藏起来，我为你出专属方案。